成型一片片口罩推出输送带。人工装袋再将口罩装箱，工人片刻不敢休息。新冠肺炎疫情引发民众抢口罩，连带制作工厂24小时不敢停工。机器一个礼拜大概会休一天啊，不过这一次配合政府的防疫哦，我们的设备基本上都是一直操作，没有让设备休息。机器运转个不停，工厂开二厂房，与政府合作，预计引进10台新机器。目前已经有3台在运转，旧型机器一分钟只能制造40片口罩，新型能提升到60片，产能足足增加5成，但人手也是一大问题。人员部分，我们除了国军派了大概有40个人来帮忙以外，我们也从外部的人力派遣公司也派遣了大概有40位，也想做到一个人一周可以领到7片。新冠肺炎疫情紧张，民众走到哪口罩都不敢拿下来，加上学校开学需求量上升，业者压力更大。政府购买60台新机器，预计本周起产能能达到每天820万片，到3月中就能达到日产1000万片的目标。而产能提升连带放宽实名制口罩限制，5号开始成人口罩1周能领3片，儿童口罩1周则是5片。我们大概竟然会对于就是说卖不完的，我们会减量减次的来发送，然后未来在下一波的时候可能考虑，对已经就是贩卖比较多的，我们可能考虑就是增加它的一个配送量。口罩工厂引进新机器，台湾拼防疫，政府联手口罩业者，要让人人都有口罩戴。记者陈正茂、萧云台北报道。